们先来看到昨天晚间的最新还位列暗号的60多岁的北部男子 ，CT 值30，他曾经打过2剂疫苗了，但还是被突破性的感染。现在大家都很关注他未来的一些发展，他接触过哪些人呢？另外还有按17240的基因定序跟之前入境者的是相同的，因为他曾经载过入境的确诊者，疑似是因为在车内的空间染疫了。那么在往返的途中，可能两个人有一些飞沫的传染，或是曾经摸过门把或者扶手等等等。好，这名计程车司机也染疫，这是疫情的最新消息。另外我们来关注的是，现在桃园机场连续2天要全面的大筛检，目前的筛检的工作还在持续的进行当中，因为第一线的机场人员这个人数实在太多了，目前都还在筛检当中，也出动了国家护理队，护理国家队要紧盯桃园的防疫。好，这一关一定要挡下来，因为现在呢不少医师不少呢这个名嘴都很担心说，有没有可能未来呢社区已经陆陆续续有感染的情势发生，因为有很多无症状的感染者必须要赶快揪出来。而王必胜指挥官就下令了，8号、9号2天要针对机场8000多名的员工进行全面筛检，要来防堵隐藏的个案。而指挥中心在8号也筛检了254名的防疫计程车司机，其中一人呈现阳性。再把时间交给舒雅。是主播，各位观众，桃机疫情持续延烧，昨天晚间又爆出新增一名北市防疫小黄司机确诊。指挥中心在8号一共筛检254名北市防疫计程车司机，昨天晚间一名60多岁的防疫小黄司机采检结果阳性 ，CT 值30，曾打过2剂疫苗，住在新北，是否紧急框列他的亲戚和同事？是否为先前个案，还需进一步议调。而详细的情形将在今天的记者会统一说明。所以2天筛得完吗？所以说明天一定要筛完，一定要筛完，没有什么筛得完筛不完，就是要筛完。因为这个是我想已经是全国重视的事情，那我们这个是国门，国门一定要守住。桃机群聚案扩大，目前已发现3条传播链，为了防止隐藏个案，指挥官王必胜表示，8号、9号2天将针对机场8000多名人员进行全面筛检，来防堵疫情。而相信名单还在造册当中，并委托联兴、布桃、敏盛等3家医院来做采检。王必胜呼吁机场员工，不论是上班还是接班，都应该顺便来做采检。今天早上8点到晚上8点将是情况延长筛检时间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消息，主播。好，继续来关注是机场的群聚急速升温，除了确诊的新增2例之外，在8号还爆出有2人快筛呈现阳性，一人是机场的手推车人员，另一名则是一般的工作人员，就怕国门守不住，疫情会失控。指挥中心决定要紧急扩大的筛检桃机的8000多名员工，从8号上午起全数 PCR， 36小时内必须全部完成。近时公司清洁员依序排队，700多名员工再次全员采检，想不到身后拖一 PCR 结果还没出来，竟就先报例行快筛，桃机有2人呈现阳性。机场今天早上他们里面的快筛里面是有2位是阳性。陈时中证实快筛阳加二，其中一人是近时公司推手推车的员工，与清洁工不同部门，另一人则是桃机一般工作人员，2人都送 PCR 采检。但桃机疫情急速升温，指挥中心也决定紧急扩大筛检，全机场8000人都得做 PCR， 也在机场广设3处采检点，8号、9号2天要力拼将8000人全数验完。没有什么筛得完筛不完，就是要筛完。因为这个是全国重视的事情。那我们这个是国门，国门一定要守住。只是入境旅客动线才调整，高危险红区设置专用动线，避免与其他人接触，怎么还是造成抱全手推车人员、防疫司机一中标？我们要集中车弄，还要去转盘。直接手推车作业流程，从入境旅客手中接过推车，一批员工推到定点，再由另一批员工推往行李转盘，意思就是这接触过程危机重重。有些爸妈什么关怀，还是推很多行李，然后又带小孩，真的很需要的，还是要帮忙。热心保全帮入境旅客提东西，同样也接触，与防疫计程车司机帮忙放行李一样。也许这短短几秒，病毒就上升。桃机群聚直飙升，感控人员急进驻，实地规范防疫细节，就怕疫情从国门扩散，再不防堵就要失控。记者吴俊伟、黄玉兰 ，SNG 小组桃园采访报道。
高雄长荣机场有旅客返台之后确诊，还传出当时接送的司机没有穿防护衣，人还失联了。因此不止防疫检车，包括一般的小黄问长通通都要筛检，但是卫生局解释并没有失联。再到确认者的司机有 PCR 是呈现阴性，但返国旅客也是指控机场的防疫很松散，数百位的返台民众挤在机场大厅，人挤人的在等计程车。数百位入境旅客小港机场挤得满满满，拿好行李搭防疫小黄到旅馆隔离，但六号却有位旅客确诊，小黄司机有染疫风险，皮皮穿打电话叫起来的，我昨天载了一个确诊的客人。事情发生在六号，小黄司机在国外入境旅客到防疫旅馆隔离，很快旅客检验确诊，却一度传出司机失联，而且疑似没穿防护衣，引发同行司机恐慌寻人。卫生局澄清，检验中不是失联，检验结果 PCR 阴性，也有穿防护衣，虚惊一场。我们不可能会有失联的问题。在昨天中午之前就到我们指定的医疗院所去进行采检。小黄司机采检阴性，不用隔离，需要自主管理。但看看这游客入境大阵仗，将近200人全部挤在一起，行李箱摸来摸去，完全没分流。有个旅客躲得远远的，就怕成为桃园机场翻版。小黄司机也怕得要命，虽然七号以后强制全部都要穿防护衣，但却有其他司机质疑，一般计程车司机也可能载到入境旅客，质疑防疫有漏洞。台班的计程车再到外面再去载其他的客人。小黄司机控诉防疫计程车量能不足，代打上阵风险大，卫生局没有进一步回应，只是 Omicron 本土案例爆发进入社区，落实边境防疫可不能再出差错，以免再次引发大规模感染。难过年，记者邓明、王淑宏，高雄报。时间来到7:07，我们来感谢一下达斯维达，我们的中天好朋友已经加入我们中天会员13个月了，一年又一个月了。跟我说早安，跟框框制作人说早安，好说大家辛苦了，感谢大家力挺中天，迈向一年了，也跟我们中天说加油，要坚持下去。非常感谢我们的达斯维达。继续，我们来关注的是桃园机场的群聚案，现在扩大累计，有不少人确诊。那么桃园市政府有针对金嗓歌友会事件，首次发出了大约3500封的细胞简讯，提醒民众一旦您收到简讯了，就要立刻去做采检。截至7号为止，采检人数是1799人，都是阴性。市长郑文灿说，这不代表社区是安全的，必须要框列采检2次。如果隔离期间出现症状，那么可能需要第3次的采检。另外是中央有开放第3剂的疫苗加强针，缩短间隔为3个月，就可以去打第3剂了。台北市的防疫的这个疫苗系统在8号加开接种场次，15分钟就有2.3万人完成预约，导致这个系统瞬间爆量，造成网络大塞车。柯文哲就说，中央前天突然间说开放可以第3剂的接种，只要满3个月就可以接种第3剂，结果市府的预约系统15分钟涌入2-3万人完成预约。好，如果以他纯粹用专业的考量来看待的话，一定是让机场人员、旅馆人员还有医护人员先打加强剂。民众大排长龙，绵延近2公里，人数还在不断增加，民众蜂拥而至。除了接种1、2剂的，多数是来抢打第3剂。昨天就报那个疫情了，就赶快想要害怕了，赶快来打一打这样。公园这边下午1点才开打，但有人一早10点就来排，是第3剂，排2个小时。2-3个小时站在户外等待，等到火气超级大。他现场没有做彻底的规划，年轻人也打，老人家也打。啊，老人家你看全部都在那上面划站，一堆人从这里过来就插进去，后来才摆小姐才摆这些椅子，这些人到底有没有读书啊？排队的基本礼貌都不懂，插队的搞不清楚能不能打第3剂，还有怕打不到的2000多人问题百百种，现场一团乱。今天大概超过1000的，为什么？今天是排在后面的人在那边一直问啊，说为什么都没有人来？我们要请大家做啊，大哥，尽量给我们。医护人员要帮忙填资料、安排接种，还要回答问题，手忙脚乱。一开始的时候是秩序比较混乱，但是后来那一种
那个警察单位马上都有来到现场来帮我们维持秩序。不只是快打站，台中多个卫生所强打人潮也都爆量，出现疫苗不够的状况。卫生局说，中央临时把第三剂的接种时程从20周缩短成12周，地方措手不及，惹得民怨四起。记者梁心丹、景城台中采访报道。